天空中出现蛟客，肉眼可见群鹰展翅翱翔，画面相当壮观。清明节前后，灰面黄鹰过境彰化八卦山，都会吸引爱鸟人士拿相机卡位守候。早上有一群大概二三十只这样经过就出海了。今天的天气很好，所以它今天会飞得比较高，所以看的难度会稍微比较高一点。八卦山赏鹰活动迈入第31年，数量从2015年的16000多只成长到2023年33000多只，保育成果亮眼。当群鹰急速起落形成鹰柱，更让民众叹为观止。灰面狂鹰来，他们都是吃一些在地的昆虫啊，还有小蜥蜴。灰面狂鹰又称南鹿鹰、清明鸟，展翅身长约110公分，从西伯利亚飞来过冬，四月北返会停留八卦山休息觅食。镜头转到花莲清水断崖附近海域，10几公尺大型抹香鲸出没，让游客又惊又喜。16号上午10点多，抹香鲸浮出水面，与船只互动3到5分钟，甚至还有花纹海豚跟浮式海豚亮相。不过研究人员指出，抹香鲸都是在5月才会现身，3月提前出没不太寻常，原因为何还有待观察。解中部综合报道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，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